正所谓春风拂面，龙腾云际。大家好，我是陈一鸣，来自钟灵中学 TVBSs。本校在今天举办了一年一度的新春大团拜，师生齐聚一堂，热闹非凡。新年来临，福气荡漾，龙腾飞扬。让我们一起欣赏钟灵中学新春大团拜吧。 Mm-hmm. 我们钟灵中学的新春大团拜就到一段落，我愿意各位在新的一年万事如意，福运连连，新年快乐，恭喜发财！